眼前的物品从左边晃到右边，又从右边晃回左边，这是我国的研究船新海盐1号在海上遇到风浪的情况。除了物品散落一地，重要设备也遭惨摔毁损。原来当时船上已经失去动力，受到风浪影响，船身还一度倾斜了45度，变成名副其实的海盗船。而新海盐1号是在11号上午将近11点才刚从高雄港出发，没想到隔天晚上9点多，在菲律宾西北部外海就突然失去电力及动力，第一时间发出求救讯号，基隆海岸电台就立刻回应关心，在附近的海巡署新竹舰也前来借护。不过向内部的台大船务室驻部船长联系，却迟迟没有消息。虽然事后救援船已经在14号凌晨出发，仍造成船上人员在海面上漂流了3天。由于动力电力全失，加上海象险恶，新海盐1号人员一度穿上了救生衣，做好弃船准备。还好在新竹舰的借护下修复了电力，但引擎仍迟迟无法启动，也让大家一度抱怨连连。负责新海盐1号管理的台大船务室没有多谈这次的出海目的及相关人员，也否认有延宕救援时机，但仍强调会来改善紧急应变程序，并追究相关人员责任。毕竟由国家出资新建的研究船，光造价就高达6亿元，加上装载超过2亿元的精密仪器，以及船上无价的专业研究人员，要是真有一个闪失，可不是靠着重新检讨就能补救回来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